나도 마지막에 다다님 세계 통일지지 된대. 탈절란 남에 봐야 나와서 사지지고.我们在文法之前呢，就是如同之前所讲的，我们要升起一个威力有情、愿成佛的菩提心呢，以这样子的意乐、这样子的动机呢，作为我们听法的前行。那也因为呢，我们升起一个威力有情、愿成佛的菩提心呢，摄持的缘故，所以我们就要去学习到说，那我该如何发起菩提心？我该如何去行持菩萨行？所以为了这样子的目的呢，我要来听闻佛子行37颂。那就讲了，要升起一个为利有情愿成佛的菩提心之前呢，在升起这样子的大发心之前，我们自己要先升起一个我想要从轮回当中脱离出来的心。因为如果没有办法升起一个自己想要从轮回当中脱离出来的出离心的话呢，我们是不可能为了其他有情，希望说帮助其他有情呢，也从轮回当中脱离出来。那所以上一堂课呢，就是我们讲到，讲完了下士道，那今天从中士道呢开始做解释。所以要发起刚才所讲的菩提心之前呢，那它的前行就是自己呢要升起出离心。所以第九个偈颂呢，就讲到说，三有乐如草头露，是须臾请坏灭法，故于无转解脱道，起希求是佛子行。那这里就讲到说呢，三有则就是指我们的生死轮回。那或一般讲的这个三界，那三界一般指欲界、色界、无色界，那或说指天道、人道、龙道。乃至于说呢，我们在讲到说三有，它其实就是包含从最下层的地狱，那一直到有顶天之间呢，那这些我们全部都称之为叫做三有之中。那三有的安乐呢，它就像是草头露。为什么叫草头露呢？就是我们知道说草尖上面的露水呢，太阳一出来，它很快就消失了。所以我们在三有里面呢，我们所感受到的其实就是苦苦、坏苦、辛苦。那坏苦呢，就是我们所说的安乐。所以这种乐呢，它指的是有漏的安乐，并不是无漏的安乐。那因为它是有漏的安乐的缘故呢，所以它就是坏灭之法。它刹那刹那呢，它就会坏灭。所以这并不是呢我们所希求的。我们所希求的呢是故于无转解脱道。解脱道呢，就是解脱的果位，就是我们所讲的就近的安乐。那为什么叫做无转呢？就是我们获得了这种就近的安乐的时候呢，它是不会退转的，所以它这个呢是属于有漏的安乐。所以我们一般呢，我们会讲说啊，我希求获得解脱这种无漏的这个安乐。但是我们自己在找的时候，我们自己所追求的是什么？我们一般所追求的呢是有漏乐。那我们平常不知道呢，就算了。但是如果我们知道说，哎，其实我真正要追求的是无漏的安乐，但是呢，我却希求有漏安乐的话呢，那这种呢，就是一种很大的过失。所以呢，我一定要对于解脱道，对于解脱的这件事情呢，我要升起希求。那这个呢，才是佛子所追求的。所以讲到说，起希求是佛子行。那所以呢，我们对于像是世间的这种安乐，无论说像是天人的安乐，或者是龙族的安乐也好呢，我们都知道说它其实并不是就近的安乐，因为它本质呢还是在轮回里面。那既然是在轮回里面呢，它的苦性呢就是行苦的这一种痛苦。那所以我们知道以后呢，我们所追求的不是这种人天果位的安乐，我们真正所要希求的呢是解脱的果位。所以，如同在三主要道里面讲到说呢，就是修以故于轮回诸盛世，虽仅刹那希愿亦不生，昼夜恒常希求解脱心，此生起时即为出离心。也就是说，我们所要追求的呢，并不是世间的这一种安乐，而是内心呢，真的希望从轮回当中脱离出来，希求解脱。但是我们要升起希求解脱的出离心之前呢，我们一定要真正的了解到轮回的这种痛苦，不仅是善恶趣，乃至于说在善趣当中呢，它也是苦的这种体性呢，那才能够升起真实的希求解脱的出离心。那接下来呢，就是到上师道。那上师道呢，就分为两个内容。那第一个呢，就讲到说升起菩提心的方式。那第二个呢，就讲到说自他换的修行。那第一个呢，就是升起菩提心的方式呢，就讲到说无始时来名我者，
若苦我何乐？未入无边有情故，发菩提心，佛子心。就是说，从无始以来呢，我们从过去世，无论是任何一个母亲，到现在的母亲，今世的母亲也好呢，所有母亲对我们的慈心、慈悯心呢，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呢，我呢不能够只想到说我自己脱离轮回的安乐，而是呢要想到说一切有情呢。因为他们都曾经当过我的母亲，那在当我母亲的时候，就如同今世的母亲一般呢，以这种慈悯心对待着我，所以我一定要好好的呢去回报他们。所以我不能够呢只想着自己解脱，要想到说像这一世母亲一样呢，还有这些痛苦，我不能够说我自己获得安乐，然后留着母亲呢感受这些痛苦，所以一切如虚空般的如母有情呢，我希望说他们全部呢都能够离苦。所以升起一个为利有情呢，愿成佛的心。那为入无边有情故，为什么要升起为利有情愿成佛的心呢？因为我既然发起了，我想要帮助一切有情呢，远离痛苦，获得安乐。那我如何才能够承办这样子的方式呢？就是首先我要了解一切的如所性以及尽所性，因为我有了解了如所性、尽所性之后呢，我才能够升起无量无边的化身。那有了无量无边的化身之后呢，我才能够去利无量无边的有情，因为我的所缘一开始呢，就是缘着如虚空般的一切有情。既然要去承办如虚空般一切有情的安乐的时候呢，我首先就要具备这样子的能力。那具备这样子的能力呢，唯有自己呢发起菩提心，承办佛果位之后呢，才能够具备这样子的能力。所以发菩提心呢，是佛子所要修学的心意。那发起了菩提心之后呢，那我们在行持的时候呢，该如何的行持呢？那最主要呢，就是我们没有办法升起一个爱他心，去利益他人的心呢。最主要就是因为说，我们心绪当中呢有我爱子的这个缘故，所以在上师会供里面呢，才会讲到说，总之渔夫为之自利益，能人为于他意做精勤，功德过患。明确分辨心，自他交换自利求加持，也就是我们要透过修学自他换呢，就是净除我们心中呢只想着自己、只爱着自己的这种执着呢，把他爱自己的心呢转换为去利益一切有情，为了帮助其他有情的这种心，那就是所谓的自他换。所以在佛子行37颂里面呢，就讲到说，诸苦由贪自乐起，佛从利他心所生，故于自乐他诸苦，修正幻是佛子行。就讲说，我们为什么这么痛苦？我们的苦呢，就是因为我们只贪着自己的这种安乐，只希望说自己能够获得安乐。那诸佛呢，为什么能够成佛呢？他就是因为发起了菩提心。那他发起菩提心，他是如何去修学呢？就是从利他心，菩提心的前行呢，就是你要升起一种利他心之后，你才有办法升起为利有行愿成佛的这一种菩提心。那所以呢，我们对于自己只想着自己的这种爱自己的心，转换为就是去利益他人的心，会故于自乐他诸苦。所以这时候呢，我们就转换，我们平常只想着自己安乐，然后呢不管别人。这时候反过来呢，想到说把我们的安乐呢给别人，将他人的痛苦呢就是由我来承受。所以修正幻就是修持这种自他幻呢，是佛子所要修学的行为。所以，我们平时呢就要去思维到说，我爱子的过患，我爱子的过失，那以及呢爱他心的这种功德。那平常呢就要在的去做思维。那该如何的去做思维呢？就想要说，因为呢我们就是只想着自己，不管他人，只想自己，所以过了这么久的时间呢，诸佛都已经成佛，我还在轮回里面流转，那就是因为呢，我爱子的缘故，所以我才会还在轮回当中流转。那看看呢，就是导师释迦世尊还有过去诸佛，他们为什么能够成佛呢？就是因为他已经舍弃了呢，只为了自己的这种我爱子，他完全呢升起了利他的这种承办他人安乐的这种利他心，所以他现在呢已经承办了佛位，所以由此呢去思维我爱子的过患以及爱他心的功德。那所以就如同在上师会供里面呢，就是有讲到说，复是唯愿大悲至尊师，如母有情最上诸痛苦，所有此刻与我皆成熟，凡我善根安乐施彼故，
有情具足，安乐求加持。那在这里面呢，就是显示出我自他换最主要的内容。所以在念诵上师会供的时候呢，这个寄诵呢，就是我们通常会以至诚恳切的心呢，然后念3遍，就是说希望透过善知识的加持呢，那我能够升起呢真实的这个自他换。那我们也知道说，我要发起菩提心，那我修持的时候呢，要透由这个要以自他换的方式呢来做行持。那在行持的时候呢，我们该如何去做呢？所以这里呢就讲到说4种呢将为缘转为道用的这个方式。那第一个呢就讲到说，彼众因贪亲道故，或令他夺一切财，犹将生财30善回向于彼佛子行。那第一个呢就是讲到说，第一就是讲说4种呢我们所不希望遇到的这一种违缘。那遇到这种违缘的时候呢，我们要把这个违缘呢转变成为一种修道的助伴，所以讲说为缘转为道用。那第一个就讲说，当我们呢遇到有人来抢夺我们的这一种财物的时候，那无论说呢他抢的是我们的金钱、受用等等呢，那无论说他亲自来抢，或者说呢他叫别人来抢。那对于这样子的人呢，就是他以贪心，他升起贪心，然后他亲自呢来偷取、盗取我的财物，或者是让别人呢来抢夺我所有的这些财富受用的时候，那对于遇到这样子的人呢，我内心该怎样去思维呢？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对这样子的人呢，虽然说他以贪心、伤害的心呢来窃取我的财物，但我对于这样子的人呢，我要去思维到说，他因为造了这种恶业的缘故，所以他因为行窃的缘故、偷东西的缘故，他造了很大的恶业。那我对他升起悲悯心，所以呢，我希望说，我将我自己所有的这种身财受用，还有我30所累积的善根呢，那我都回向给他，就是把我所遇到的困难呢，转为变成另外一种修行的方式，就是为缘转为道用，所以回向于彼佛子行。那第二个呢，就讲到说，无身虽无少过旧，他人进来断无头，于彼寒生，难忍悲，待受罪是佛子行。那这里呢，就讲到说，那第二个呢，为缘转为道用的呢，就说讲到我们自己呢，虽然没有犯下任何的这种过错，没有任何的这个过失，但是呢，有人呢，他进来伤害我，就是乃至于说呢，把我的头砍下来。那对于这样子的友情呢，我们该如何的去作意，如何的去思维呢？就是这个人他因为伤害我的缘故，他来杀我的缘故呢，所以他造下了恶业，而且是极重的这种杀业的缘故，所以想到说他之后呢，因为造了这样子的杀业，这样子的恶业，所以他之后的易受果报呢是伤去的这种痛苦，所以于彼还生，难忍悲。我对于这样子的友情呢，来伤害我、杀我的人，我反而呢对他升起呢就是难以忍受的悲心，希望说呢他能够远离这些痛苦。就如同阿底峡尊者讲的呢，阿底峡然后说，当我遇到这种自己被伤害的业的时候，就是遇到自己受到伤害、被伤害的时候，那该如何去思维？要想到说，这是呢我过去呢所造的恶业的这个果报。阿底峡尊者呢，他就是这样去做思维的，所以这个寄颂呢讲的是一样的道理，就是为什么他会来伤害我，其实也就是我过去呢伤害过他，所以他现在反过来伤害我。那这个时候，我对于这样子的友情呢，我就要升起悲心，因为如果我没有升起嗔心的话呢，也是自己受苦，所以对于他呢升起悲心，希望说呢他不要再感到这种易手的痛苦，所以升起悲心之后呢，我们去思维到说，希望说他所造的恶业以及他恶业呢所感的这些果报呢，皆由我来承受，所以想说呢，代罪受是佛之心。那接下来第三个呢，就讲到说，众人百般重伤我，丑闻谣传遍3000，无由生怀悲悯心，赞他的是佛子行。那第三种呢，就讲到说，就是如果呢，就是有人呢，他就是刻意的呢去丑化我，就是重伤我，我没有做的事情呢，他说是我做的，我并不是小偷，我没有偷这个东西，他说呢是我去偷这个东西，就是他呢，就是用任何的方式呢来重伤我，然后呢，而且呢，把我的名声呢，就是弄得非常的不好，而且到处呢去谣传。那对于这样子的人呢，我还是一样，我对于这样的友情，我对他升起悲悯心，我内心呢去希望说他不要因为造下这样的恶业呢感得这个痛苦。不仅仅如此呢，我还去赞叹呢，就是他除了回谤我之外呢，那他本身就有一些功德，我还去赞扬他的这个功德呢，那这样子呢也是佛子的心意。
那接下来第四个呢，为原转为盗用的方式呢，就讲到说，那别人呢，就是透过这种恶言恶语呢攻击我的时候呢，那同样呢，就是我也把它呢，就是转为是盗用，所以众人于众集会中，公无隐私出恶言，以彼还身亦有响，被恭敬是佛子心。就是说，有人呢在大众集会呢，就是很多人的地方呢，然后他对于呢，就是在言辞上面呢，就是攻击我，乃至于是这种恶言恶语呢出来攻击我的时候呢，那我对这样子的人呢，去思维到说，他让我了解到说，哦，修安忍的这个重要，而且呢，他在别人面前讲我的时候，为什么会不舒服呢？最主要就是我们心绪当中有这种慢心、我慢的缘故，所以透过这样去思维的时候呢，就跟他说，哦。这个人他其实是帮助我呢调服我的这个我慢，而且呢他帮助我呢修安忍，所以于彼还身亦有想。这个人呢，他其实是帮助我呢修学，就是降服我慢以及修学安忍的一个善知识。所以对于这样子的人呢，被恭敬是佛子心。所以呢，我去思维之后呢，然后去恭敬他，然后把他视为呢，就是他能够帮助我呢修学降服我慢以及安忍的这个善知识。那这个呢，就是如同呢，我们一般在讲到说，就是打不还手，骂不还口一样。那这种呢，其实都是菩萨的这种修行，就是能够帮助我们呢去修学安忍。那接下来呢，下一个寄颂呢，那也是修学为人转为盗用的另外一种。那就讲到说呢，我以孺子爱护人，比若是我如仇寇，犹如母对重病儿，辈悲悯是佛子心。那就是说，我们对于其他人呢，是不是伤害我的这个人呢？就是我们该如何的去看待他呢？就是如果有人把我呢视为是仇敌，但是呢，我内心呢还是要升起，就是我要对这个人好的心。就如同呢，我们想到说，当一个小孩子呢生病的时候，那母亲在照顾他的时候呢，那小孩子因为生病，他可能会有很多的怨言，很多的抱怨，然后内心呢非常的不舒服，身体以及心理呢都不舒服，所以他很容易呢对母亲呢就是出言不逊，乃至于说就是会动手动脚等等。但是母亲会如何看待这个小孩子呢？他会认为说，哦，我的孩子因为生病的缘故，所以他才会有这些行为，所以我要更好的呢来照顾他，让他能够快速的呢恢复。所以同样呢，对于伤害我们的人呢，我们也是这样子的心呢来做思维。所以这里呢，就讲到说，我们对于这种伤害我的人，我不要把他视为是仇敌，反而呢，视为是自己的小孩一样呢，加倍的呢去爱护他，去守护他呢。那这一种方式呢，去思维到说，哦，如果透过这种方式能够帮助我呢，快速降服心绪当中的烦恼呢，那是多么好的一件事情。所以悲悲悯是佛子心。那接下来的这个寄颂呢，讲到说，同等获诸行为是，虽怀傲慢履欺凌，无意敬彼如上师，恒顶戴是佛子心。那就想说呢，有人呢，就是可能功德和我差不多，或者说他的功德呢，就是比我还要下列，但是呢，他对待我的方式呢，是以非常傲慢的这种方式呢对待我，就是说我呢比他还要来的差，还要来的糟糕，然后由此呢，就是傲慢的对待我，或是欺凌我。那对于这样子的人呢，我应该把他视为是善知识，因为呢，涉及到说，哦，这个人呢，他其实是在调服我的这个障碍，他在净除我的障碍，所以他才会以这种方式呢来对待我，所以要将这样子呢视为善知识，然后恒顶戴呢是佛之心。那这种修持呢，其实最有名的呢就是密尔日巴尊者。我们知道说密尔日巴尊者呢，他在修学的过程当中呢，他遇到很多的这种痛苦，然后也是被这种不如理的这个对待。但是尊者他本身是如何去想的呢？他会想到说，诶，这些都是善知识呢，他在净除我障碍的这种方便，所以他不仅没有升起任何的怨言，反而呢就是照着善知识的这种教诫呢，如理的去做行持。所以这种呢就讲到说，对于这样子的人。son io compagnia facciamo. 所以灭日巴尊者透过这种方式呢，也获得最殊胜的佛果位。那其实这个寄颂呢，就讲到说，就是别人对我怎么样呢，我都应该把它视为是他在帮助我净除罪障，而不是说呢，他因为伤害我，所以我以同样的方式呢，就是赞美自己，毁坏他人，然后讲说这个人呢，他的这些过失，那这样很容易呢，就是犯下菩萨戒里面，因为菩萨戒里面有一条。
堕罪呢，就讲到说自斩毁他，所以这个呢是我们自己要小心的部分。那接下来呢，第18个寄颂就讲到说，虽乏之财未人见，复遭重病及魔侵，众生最苦仍取受，无却若是佛之心。那接下来就是这个寄颂呢，第18个寄颂呢，最主要讲的呢，就是说，如果呢我们自己呢，就是遇到呢，就是财富不具备，然后呢，我们的种性呢也低落，那乃至于说就是遇到种种的重病，那或者说各种任何的这种干扰，那就是也就是说，当我们遇到最困难、最痛苦的这个时候呢，我们该如何的去思维呢？同样的，我还是虽然说我自己这么的痛苦，但是我还是要想办法呢，去思维众生的其他有情的这一些罪过以及痛苦，然后希望说呢，他们的痛苦呢由我来取受，不要因为呢自己呢就是受了痛苦困难之后呢，然后我们心力呢就开始退落。所以讲说无却若是佛之心，为什么会讲到无却若？因为我们所发的心呢是为利有情愿成佛的这一种大心大菩提心。既然有这么强大的心力作为我们的依靠，摄持我们心绪的时候呢，我们不该自己遇到困难你家钱不永远高了。那所以呢，就是这边特别呢，就是跟我们说到，我们不能够呢，就是让我们自己的心力呢低落，因为呢，很多人就是遇到外在的这些困难之后呢，然后内心呢，就是菩提心就会开始退失，就想说啊，我不要说利益其他一切的有情，我连自己都搞不定，我怎么去利益其他的有情呢？然后由此呢，就放弃了这个菩提心。所以这一点呢，才讲到说，无论遇到任何困难的时候呢，我们都不应该让自己的心力低落，而要想办法呢，提起更强的心力呢，来去面对。那所以呢，就是以前大德他们有讲到说呢，就是我们要把为缘呢看作我的是善知识，就是因为有了这些为缘的缘故呢，我才会好好的修行，所以将为缘呢视为是善知识。那障碍呢，就是我所遇到的这些困难呢，想到说呢，他们其实是要劝发我呢去造善。当我遇到障碍的时候呢，他就是劝发我去行善。为什么这些障碍会产生呢？就是因为我过去的恶业，我所造的恶业呢，所以才会有这些障碍出生。所以为了不再遇到这些障碍呢，我要好好的去行善。所以障碍呢，它是劝发我去行善。那恶业呢？恶业是什么？恶业呢，就是净除我们痛苦呢，就是净除我们过去恶业的这个扫把。因为当我们的苦成熟的时候，就是过去的恶业它消失，所以苦会由此而成熟嘛。所以透过这种方式来做思维呢，那就是将为缘呢转为盗用的思维方法。那接下来的这个教授呢，就是反过来就讲到说，虽复圣明众人敬，常夫量其多闻天，游观荣华50亿，离骄慢是佛之心。那就讲到说呢，我们呢就是本身有很好的这种名声，我们的名声呢就是遍于学处，然后为众人呢所恭敬，而且我们的财富呢就是量其多闻天。那不要说呢，就是我们的财富能够和这个多闻天子呢去比，乃至于呢，就是说我们的财富呢就是等同国王或是等同大商主呢，都代表说我们自己呢是非常富有的人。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不因为我自己有名，然后呢自己又有很大的这种权势、金钱呢，那我就看不起别人，瞧不起别人。所以我们要的是呢，是远离骄慢，就是不要让自己升起慢心，要远离骄慢。为什么呢？就是前面所讲的游观荣华50亿，就和前面的那个寄颂呢，就讲到说世间的这种安乐呢，它就像是草上的这个露水一样，而且它是刹那刹那幻灭的体性，所以它没有任何的这个心要。所以这些轮回的盛世呢，我们不需要刻意的呢。因为有具备这些轮回的这些好事缘故呢，升起慢心，所以离骄慢呢是佛之心。那接下来的这个寄颂呢，就讲到说，我们听闻之后呢，所获的相状呢，就是要获得这种极尽相，而不是说听闻之后呢，那还是显得自己呢，就是一副很厉害，然后慢性很强这种呢，就表示说我们没有如理的来做听闻。所以以前呢，就有三知识讲到说呢，就是他喜欢呢，就是处于这种比较谦卑的状态，而不是呢，就是高人一等。为什么呢？因为高人一等的时候呢，很容易呢就会升起这种慢心、嫉妒。那如果呢自己是属于这种比较卑微的时候呢，那我们举例来说，像是乞丐呢，就是要去乞讨这个糌粑。那当然现在已经看不到去乞讨糌粑的这种乞丐。
反正呢，像是乞丐或是贫困的这些人呢，那这个乞丐他今天所想的是什么？他今天只要能够乞讨获得糌粑呢，那吃饱之后呢，他晚上就会很开心，因为我要的糌粑呢我已经拿到，而且我会吃饱。我今天一天呢所要做的事情我做完了，晚上呢他就能够开开心心的睡觉，他没有任何的挂碍。反而是呢很富有的这些人呢，他因为很有钱的缘故，他就开始去跟别人比较啊，我如何才能够变得更有钱？我如何呢才能够比别人更好？然后反而呢会想太多，理解。所以呢，就是如果我们是比较卑微的话呢，我们反而呢更容易呢去造这些善行，跟我们位高权重相比呢，位高权重的时候呢，反而更容易呢去造恶业。那接下来的寄送呢，是想要说，透过慈心悲心呢，去降服我们内心的这个嗔心。倘若未服内嗔敌，外敌虽服玄真圣，故因素心慈悲君，降服自心佛子心。就是说，如果我们内心的这种嗔恨的敌人呢，我们内心的嗔心。生气呢，要是没有办法降服的话，虽然说我能够降服外面呢伤害我的这些敌人，但是因为内心没有降服的缘故，降服外在敌人的时候呢，我们内心的嗔心呢会变为更为的强盛。故因素性慈悲君，所以我们应该要好好呢，就是在心里面呢去修习慈心以及悲心，然后降服自心。降服自心呢，就是降服我们心绪当中的嗔心。那这个呢，才是佛子的心意。所以就是我们常常呢在比喻到说，就是安忍呢，修安忍，它就像是我们穿一双鞋子一样。就是如果说我们不可能在大地呢，就是披满一切的这个皮革，那最好的方式呢，就是在自己的脚上呢穿上这个鞋子。比如说呢，我们到一个地方呢，就是这个地方它的地上呢，就是有各种的荆棘尖刺，我们不可能呢，就是让人呢把这一片地呢，就是完全的这个磨平。那最好的方式就是自己穿一双好的皮鞋或者是铁的鞋子。那你踩在上面的时候呢，你自然就不会被这些荆棘所伤害。所以对于说贪嗔痴的这种烦恼呢，无论说自己或是他人呢，一个自己或者是他人所升起的贪嗔痴，我们该如何呢去对治呢？那这些贪嗔痴三毒的烦恼，就像是地上的荆棘尖刺一般。那我们就是透过皮革穿上皮革呢，那这里的皮革呢，这就是指慈心悲心，以慈心悲心呢作为我们的皮革，做我们的铠甲，那我们自然呢就能够在地上呢安稳的行驶。那接下来第21个偈颂呢，五欲品质如颜如，任己受用可转真。于诸能生贪着物，顿时舍是佛子行。那就讲说，我们对五欲呢，就是色声香味触，我们都会贪着呢，就是好看的色、好听的声、好闻的香、好吃的味道，以及柔软的这种触感。但是这种五欲的这种安乐呢，它其实就像是这个我们吃咸的东西一样，所以吃起来呢好吃，但是呢你越吃越多呢，你只会呢就是感到越来越渴。那也就是说呢，虽然说色声香味触好像暂时乍看之下呢能够带给我们安乐，但是实际上呢它只是不断的呢增长我们的这个烦恼。所以于诸能生贪着物，对于会让我们升起呢贪着的这些五欲呢，那顿时舍是佛子行，我们应该要去舍弃呢对于五欲的这种贪着。那所以这边呢，就讲到说，就是我们对于这一些五欲呢，就是我们一开始呢，就是内心呢，就是要有节制，而不是呢，就是无穷尽的呢去追求。因为如果我们内心呢，就是没有节制，就是不会呢，就是感到满足的时候呢，那我们只会不断的呢去做追求。所以中华大师呢，他就有讲到说呢，就是我们在轮回里面的时候呢，我们对五欲的这种安乐呢，我们是不断的去追求，不断的去追求，所以才会被这种欲望呢给系缚。那欲望系缚的时候，自然就没有办法升起这种想要从轮回当中脱离出来的这个心。那一开始我们还没有这么强烈贪着的时候呢，要去制止其实是比较容易的。当我们的贪念呢越来越强的时候呢，越大的贪呢，要去制止呢，就越不容易。所以才想说，一开始呢，我们就是要自己呢知道节制，不要过度的追求。那所以呢，就是我们知道说呢，嗔心呢对我们的伤害呢很大。那也因为嗔心对我们的伤害很大呢，我们知道的缘故呢，所以我们内心呢就会比较谨慎，想办法呢就是不要让自己去生气，不要去生起贪心，不要去生起嗔恨心。但是呢，贪心呢它和嗔恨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
贪心呢，它就像是纸呢，就是我们滴油之后呢，它渗进去之后，油渗到纸里面之后呢，我们要再去把油清掉呢，就是不可能的。所以，当我们的内心呢充满贪心的时候呢，我们是不可能去思维说贪心的过患。那你不去思维贪心过患的时候呢，你如何去断除贪心呢？所以就是，虽然说嗔心的过患是最大，但是贪呢和嗔相比呢，贪要断除呢是更为困难的。所以，我们看像是导师释迦世尊也好，或者说呢齐天菩萨乃至于阿底峡尊者，他们呢都是皇室皇族出身的，但是他们并没有贪着这些世间的安乐，反而呢就是出家呢去希求解脱以及一切偏执。那接下来呢，就是第22个偈颂呢所讲的呢，就是圣意菩提心的部分。就是前面呢讲到说，我们升起世俗菩提心之后呢，那我们要如何呢？就是将这些违缘呢，或是种种的遇到境的时候呢，把它转为道用呢来做行持。那主要讲的呢是在后得的这个时候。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如果在定中的时候呢，那该如何的行持？那定中的行持呢，就是讲到说观修空性的部分，就是圣意菩提心。那从第20个偈颂呢，诸所显现为自心，心体本离谢论辩，知以当于二取相，不着意识佛子心。那我们从这个文字上的内容呢来看，我们可以知道说，无着贤论师呢，他在这边呢，他的这个空性的见解呢，它是以唯识的这个见解呢来做这个解说。那当然，如果我们有时间的话呢，应该就是从这个偈颂呢，然后去开演呢，就是唯识见、唯识中的这些内容。那不过呢，就是我知道说大家呢都对于中观呢比较有兴趣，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就是结合中观中的这个说法呢，然后来做解释。所以诸所显现为自心，心体本离谢论辩呢，就讲说我们的内心呢，在对到就是色声香味等这些外境的时候呢，我们在显现的时候是如何显现的呢？我们会显现说这一切的境呢，它是不用关待任何的法，它是唯独呢就是境那一方自方而成立的。虽然说我们是这样子显现，但是实际上呢，诸法呈现实际上安住的这个内容呢，它并不是不需要关待，因为诸法呢它是无自性的，它是仅由我们的名言呢去安立的。所以呢，知以当于二取相。二取呢，就是说能取所取，就是我们的心和境这二者呢，它其实是透由观待呢而去安立，而不是说有一个实际上的这个外境，或者说真的能够显现外境自性成立的这种心呢去存在的。所以，当我们了解说一切的无论是外境也好，或是内境也好呢，它都是无自性的时候呢，那就像其实房所讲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内心呢就应该升起呢，就是静和有静的这两，告诉所以我们就可以了解到呢，就是心境二者呢，都是如同像是秋天就是没有云呢遮蔽的这个天空一样的，那由此呢去观修这个空性。那如同呢在路中论里面呢也有讲到说，就是我们在不观察不觉者的时候呢。那我们是属于一种错乱的这个显现，不观察不觉者的时候，我们觉得说境原本就存在于境那一方，所以我们对于越意境呢会升起贪心，不越意境呢会升起嗔心。那其实这一些显现呢，都是为我们内心错乱的显现。那因为内心错乱的显现，就会升起错误的这种我执，所以就如同唯识中呢常用的这个譬喻，就像是幻化玉或者是镜花水月的这个譬喻呢，了解到说诸法呢是无自性的道理。那所以呢，就是唯识中呢最常用的这个譬喻呢，就是讲到说，为什么一切呢都是唯心有显现，就是由心的习气呢所显现，就像是我们在人间的时候呢，看到呢就是一个瓶子里面装的是水，但是天道的有情看到的时候呢，他会把这个水呢视为是甘露。那恶鬼道众生呢看到的时候呢，他会认为是脓血。那有看到脓血还是比较好的，他有可能是连脓血呢都没有看得到。所以这些显现呢，就是说，当我们投生为人的时候，我们自然就会认为自己是人，然后以和人相应的这种方式呢去做显现。但是如果当我们从舍弃人生的时候呢，那自然我们透过人生所显现的这一些外境呢，它自然就会消失。那如果说我们死了之后要投身到天界的时候，我们就是以天人的角度呢在看待这个世界，所以所显现的一切呢都是安乐的。
那如果说我们是投身到恶趣的时候呢，投身到地狱去的时候，我们所显现的呢，就会看到说，其实一切的大地呢，都是由这个热火所烧的这个热铁上面，在这个铁上面行走。那或者说呢，在地狱道的时候呢，他所感到的就是极冷或者是极热的这些痛苦。所以这一些，无论说我们投身为天人的时候呢，所看到的一切安乐，或是投身到地狱的时候呢，见到这一种痛苦呢，它都是离不开我们的心的习气所显现。因为唯识中承许就是一切法呢，是由心之习气呢所显现的。所以他才会讲到说呢，为什么是能取所取是直相异的这一种空呢？也就是说，一切的外境它是关待我们的心的习气醒觉呢而去安理的。所以我们在讲到细论的时候，无论是唯识中或者是中观中的时候呢，其实讲的就是他们的这个所破。那大家都是用细论这个词，那实际上呢，就是在讲到说所破的不同之外呢，那最主要呢，就是不论是唯识或是中观呢，他要获得空正见呢，就是断除他们的所破。大概今年一3月个别给9号，我的电脑电脑桌主我我公了，公了港片堂接不了700几句路上找不一点电别边音部人不，人主设计，接受有所是别一个，就也是也没多，怎么也的，怎么也没一些。rangi jijen tobe rangi shuka zive chanpe tabi tuwe yeje menpa sanjen gebe tenpa yore tenpa rinse shuke marjam chabke nyambra gebe chode nengi chenpo yora geba ye pente tete sabra sheje gebe mejon tende ledo chancho lamge rinpe gyan tate namge yela gebe jeba rindo gengyo je lansan tuwe kange duje Mida mimi go sera kundu gyawe nangpa ye nangda nangda drawa mangyo je kanche toba chala ju Chuji jula chumba diye je tude namge tando kashi gyazu je ya gyuru je ya kari rabi kurbi jingwa de penda dewa mandi je Jere sewa tenji gyazu ye shabi shide Tengyuru je laba sunda jimba ye Nugu yonga we tato shiru Tude chuju gibe chashi shu Mime ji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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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mbo jimbe